插座安全绝缘测试器，直接插上插座即可检测。快速辨别方式：右边和中间两灯亮起即为正确接线，其余灯号说明可参照面板及说明书。检测时如果只有中间灯亮，触碰接地测试，萤幕显示惊叹号表示无接地。还可检测漏电保护器，插上插座，按下按钮，开关跳脱表示漏电保护器正常运作。